这拿着锅拿着馍。你给他要了吗？我买了，他又没有。你要在哪呢？你要在哪呢？到那，我一提着要在哪呢？我到那你来了，你到那。要俺这我带2个碗了喂。俺这带2个碗了喂。这3个呢？8个呢？这个50块钱一个，跟他价钱一样。跟他价钱一样，我这感觉差的，100块钱一个的，真的差的，我这真的卖50块钱一个。我这个都叫唤，那叫叫唤吗？一听吧，一听啊，这不叫叫唤，一听他叫唤，我往那一搁一搁，那都让人磕着是一样。哪家吧？要不要？叫你这放这里头看咱谁倒过谁。他们跟俺倒主要是。看看去俺楼那个咱进的。那是的，人家是派出所的退休的，我还有工资，家里工资做的是。今天从那边那来，放了那最后一出差一回，我在那马路边又叫他碰上了，又拿了2个。哎呀，他这等着走呢不是？哎，他俩拿一个，拿一个。我看拿了不行，不在那里吗？那路边了，在那儿。我都赶路边上一回子，那回我去，那回人不叫出，不叫出，我来去了。我这到这他又抓到一个。因为你这都是上那一批布的那货，那一批小的，我长得快。光脚市场上又换毛了吧？今日长毛又开始换了吗？看到吗？这管倒了吗？管倒了。那2个倒着呢。我们8人都要倒，咱们10个人倒。他飞不飞啊？他飞不飞？他飞呀！他家叫啥？他是电动车的，看他叫啥样啊？下面我这里飞。那3个都像好的。拿一个。他年头里要几个？他要2。他这要3锅的小的。3锅小的。啥3锅小的？最后一个。那个腿，这俩都是小的，我留的，知道吧？我留他家的比饿的多了些啊！我家里还4头呢，还有8个呢。我原来都留着嘞，我都没打算卖。看人多不多？这咋卖？